咳嗽找上门，80%的情况不用过度治疗。今天呢，教大家一个省心的方法，不管你是刚咳嗽没几天，还是换季咳嗽反反复复老不好，这条视频都要认真听，仔细记，全家都能用得上。每年呢，春季的时候，天气都会忽冷忽热，风邪、燥邪容易侵袭身体，很多朋友就开始咳嗽不停，嗓子总感觉干痒，有东西，咳起来呢还咳痰、咽痛、痰黄粘稠，白天咳得影响工作，晚上咳得睡不好，严重的甚至咳到胸闷、气喘，还有的人感冒、流感后咳嗽一直拖尾，甚至诱发急性支气管炎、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，别提多难受了。遇到这种咳嗽的情况，家里可以备上鸡汁糖浆，具有清热化痰、宣肺止咳的作用，缓解咽喉肿痛、咳嗽、咳痰等问题，也适用于急性支气管炎、慢性支气管炎急性发作。它的成分主要是鱼腥草、金荞麦、紫菀、前胡这些地道的中药材，不仅能够清热，还能够对付咽喉肿痛这类炎症，还能把粘稠的痰化开排出，达到止咳的作用。而且它药性温和，老人小孩都适用，家里常备上一瓶，应对咳嗽特别省心。我都讲清楚了吗？